风台造成台南市安南区、安平区、还有南区沿海有超过5800个蚵仔病，互风台扫甲密密麻麻，四界拢是蚵仔病的竹仔甲塑胶零件。农业局嘛表示讲，等农民先甲一寡会当搁使用的物件回收了后，得赶紧来摒扫处理。 四处拢是去海水冲上化的蚵仔病，甲一大堆的塑胶发泡的渔具。这个地点是顶礼拜康瑞风台来袭，靠近安平港的四昆新海岸顶面，有真侪破碎的渔具碎片，对面了海岸线，互人看了一直海头。然后厨房，然后那个什么，这个那多少会有些铁丝有没有？科架这些东西。对啊，还有这铁丝啊。今天已经算好多了，好多。 前几天他们就是都真的要小心一点。我们也看得到有很多的科农在努力的回收这些东西，但是发泡塑胶一旦碰撞之后，它就很难处理。没有能力处理的话，那这个东西应该要淘汰掉。那四昆新的海岸，渔港岛附近的沙滩，嘛是贵的东西。台南市安南、安平甲南区的沿海。 因为受到风台的影响，顶礼拜超过5800个蚵仔病是全部拢了去。不过，这次去用拍上化的竹仔甲渔具有真侪，阁是会当用的回收品。鼓励4月进前爱上较好，结果今年处理到无着风台啊。出菇会使回收偌济啊？敢有一些？唔知就再做下还知。因为科本全部都打上岸了，然后科呢就是。 因为竹子，现在要买竹子重来编织的话，也有时候也买不到了，所以能减多少算多少。包括这些辅具用品，也能回收来再利用。那这一次10月1号我们刚拖出去的这些科本的竹子是比较新，那辅具也都比较新，所以这次被打上岸的科本跟辅具的话，我们科民第一时间都会先进场去做一些回收的动作。其实为了避开风台，每当的7月到9月是蚵仔的静养期，蚵仔农10月才陆续放蚵仔，无受到10月底，阁会拄到风台来乱。而环保团体嘛强调，发泡的渔具影响环境，强烈要求公部门辅导蚵仔农改用环保材质的渔具来饲蚵仔。目前沙滩顶面嘛有外包厂商清理环境当中，互海岸线早日恢复美丽风貌。记者王正云报道。